全红婵被网暴事件是真的闹大了，网暴群的组织者、引导者还有参与网暴的群员，一个也别想逃，以为把群解散了就没事了吗？随着多家官媒的相继发声，这群人别再心存侥幸，妄想着法不责众了。19岁的跳水天才全红婵，手握2届奥运荣誉，本该被掌声与尊重簇拥，年少成名带来万千关注，也埋下长期恶意，暗处伤害持续发酵。一场人数多达200余人的私密黑群被曝光，层层内幕撕开残酷真相。队内熟悉队友静默旁观，多年冷眼纵容，让伤害不断肆意蔓延。身体发育承压，心理层层透支，叠加长期网暴，让他心生退意。官方联合发声报警追责，重拳整治乱象，直面藏在暗处的卑劣行为。这场缠绕多年的恶意围剿，为何偏偏对准一个为国争光的少女？黑群作祟，长期针对性霸凌。早在2022年，一个私密微信群悄悄建立，专门用来定点抹黑运动员全红婵。这个名为水花征服者联盟的社群共有282名成员，内部规则冷血又偏执。群内明确规定，只允许攻击全红婵一人，其余运动员禁止讨论，针对性格外刺眼。4年时间里，群内成员分工明确，捏造素材扩散谣言，打造完整的恶意传播链条。有人刻意修图丑化外貌，编造低俗称呼刷屏，刻意拉低大众对他的固有印象。有人捏造训练与比赛黑料，恶意否定赛场付出，扭曲大众熟知的竞技真实数据。更恶劣的是恶意牵扯他的亲友隐私，肆意造谣抹黑，扩大伤害的覆盖范围。社群人员构成格外复杂，不止普通网友，还有跳水记者与国际裁判混迹其中。手握行业话语权的圈内人士冷眼旁观，任由谣言发酵，无视运动员的身心处境。更让人意外的是，广东队2名队员悄悄加入群组，3年时间保持潜水状态，从未做出任何制止行为，亲眼目睹日复一日的恶意攻击，既不举报退群，也不为队友发声澄清事实真相。在竞技队伍之中，沉默从来不是单纯的旁观，而是变相纵容恶意继续扩散。正是因为圈内人员集体放任，这场有组织的网络霸凌才足足持续了4年之久。圈内人的漠视助长黑粉嚣张气焰，让针对性抹黑变成难以挣脱的精神枷锁。2. 发育承压，身心陷入重度内耗。职业跳水项目对身材指标要求极为严苛，细微变化都会影响整套动作的发挥。步入青春期之后，全红婵迎来正常生长，身高增长7厘米，体重上涨近10公斤。对于普通青少年来说，这是正常成长，却成为压在运动员身上难以卸下的重担。体重上涨拖慢空中翻转速度，入水角度难以把控，比赛成绩开始出现明显波动。外界网友不理解竞技规律，肆意嘲讽身材变化，用片面言论肆意攻击年轻选手。为贴合队内严苛的体重标准，他被迫压缩饮食，一天只吃1餐勉强维持体能。长期空腹导致身体持续透支，时常头晕乏力，却依旧挡不住身体的自然发育。日复一日的严苛管控催生心理焦虑，极度自卑，刻意遮挡身形，回避外界目光。他不敢站上体重秤记录数据，不愿直面镜子里的自己，陷入持续的自我怀疑。高压训练搭配网络非议，让他深夜难以入眠，反复陷入焦虑失眠的恶性循环。睡梦之中常常梦见从高台坠落，惊醒之后浑身冷汗，内心充满强烈的恐惧感。曾经无比热爱的跳水训练，慢慢变得压抑，内心抗拒镜头，害怕公开露面与采访。在人物杂志的面对面采访之中，这位小将忍不住红了眼眶，吐露心底委屈，恳切请求网友停止无端谩骂，不要牵扯家人朋友。简简单单的话语满是无助。身体折磨搭配精神压力层层叠加，长期压抑之后，他主动向队伍申请暂时休整，只想短暂逃离紧绷的训练环境，远离网络非议，慢慢抚平积攒已久的心理伤痕。3. 队友沉默，催生冰冷队内氛围。从小离开家乡进入专业体校集训，
队友是运动员日常相处最亲近的身边伙伴，朝夕相伴训练生活，一同奔赴各地赛场，本该拥有彼此守护的纯粹队友情谊。平日里的全红婵性格单纯直白，待人真诚，真心信任每一位并肩训练的队友，他会为队友的夺冠热烈欢呼，训练之中相互提醒细节，用心维系队内的关系。残酷的现实却格外冰冷，熟悉的队友悄悄潜伏在黑群之中，全程保持沉默。陈艺文与昌雅妮常年停留恶意群组，亲眼浏览谩骂内容，选择视而不见不作为。常年从事跳水训练，他们深知运动员的心理脆弱，却不愿开口制止外界的伤害。正是这种队内的冷漠态度，让黑粉认定毫无风险，肆无忌惮持续开展攻击。竞技队伍讲究团结协作，彼此守护，而这份初心在现实之中慢慢变得单薄冰冷。来自陌生人的网暴尚且可以无视，身边人的沉默才是最伤人的隐性冷暴力。长期处在冷漠的训练环境里，心思细腻的全红婵慢慢失去基础的安全感与信任，训练专注力不断下降，赛场心态起伏不定，难以找回从前松弛的竞技状态。他慢慢看清身边的现实，有些伤害并非来自外界，而是熟人无声的放任行为。日复一日的漠视不断消耗内心期待，隔阂加深，让训练生活变得压抑又难熬。萌生离队想法，不是厌倦跳水赛场，而是厌倦冰冷氛围，想要远离身边的冷漠，只想给自己留出安静的空间，慢慢调整心态，重新找回最初热爱竞技的初心。4. 官方亮剑，依法整治网络乱象。4月8日，广东当地训练中心联合游泳协会对外发布态度强硬的官方声明，相关部门正式向公安机构提交材料，直接走法律途径维护运动员的合法权益。公告之中明确表态，核查工作不分身份层级，查实相关人员之后，一律严肃追责，主流官媒同步跟进发声，直接定性此事为有预谋、有组织的集体网络霸凌行为。重点指出圈内人员沉默放任的行为同样违规，属于助长恶意的恶劣隐性操作。按照国内现有法律条例，诽谤言论浏览与转发达标，即可立案追究刑事责任，情节较为恶劣的造谣组织者会被依法惩处，最高可判处3年有期徒刑作为惩戒。本次排查覆盖所有相关人群，普通网友、圈内从业者、队内人员全部逐一核对，不仅严查主动造谣的幕后人员，也追踪潜水旁观、知情不报的各类参与人群，专项整治直击体育圈内不良风气，击碎畸形圈层文化，肃清隐秘的私下暴力。竞技体育被饭圈文化侵蚀已久，这次被曝光的微信群实在是震碎大众三观。聊天截图里的内容充斥着侮辱、谩骂、造谣的字眼，恶毒的字眼已经到了人神共愤的地步。在这个号称跳水爱好者交流地的微信群里，全红婵成了被人网暴的靶子。群公告明文规定，不允许辱骂运动员，但又特别标明全红婵和另一位乒乓运动员除外，甚至在公告的末尾还专门写着群里可以随意骂全红婵。在这个群内，运动员们都被取了侮辱性黑称，单是一页截图就出现了20多位运动员，也不知道完整的列表里会涉及多少运动员。而在所有人里，全红婵的黑称是最多、最难听、侮辱性最强的。但他到底做错了什么呢？从群公告就可以看出，这是个长期对全红婵进行攻击、谩骂、侮辱、造谣的网暴群。自从全红婵进入发育关、体型变胖之后，网上针对这位金牌得主的骂声就越来越多。在这些负面舆论里，有攻击，有侮辱，有肆意谩骂，也有恶意造谣，污蔑他耍大牌、捞金、忘本等。全红婵的家门口也被好事者围堵着，严重影响了他的日常生活。还有不少人利用 AI 技术炮制假视频，仿冒全红婵的形象进行带货，给全红婵造成了负面影响。全红婵曾在节目中哭着对这群人喊话，希望他们别再骂自己了，也不要去攻击他无辜的家人和朋友。
处于青春期的他忍不住担心，怕朋友会因为网上的骂声而远离自己。对于全网攻击的发胖话题，全红婵也首次谈及这背后的辛酸历程。进入发育关后，他已经很努力去减脂了，可哪怕他一天只吃一顿，体重依旧会上涨。他哭着说，自己喝水都会胖。在这句话的背后，是全红婵面对发育关的无力。因为发胖减不下肥，导致训练受到影响。全红婵心里本来就已经很压抑了，这个时候看到网上那些因为他发胖而对他口出恶言的评论，他更加难以接受自己，进而变得越发不自信起来，开始畏惧镜头。这段采访播出后，人民日报火速下场发声，拥有水花消失术的全红婵现在需要网暴消失术。紧接着，央视网也报道了此事，国家总局也就此事发布公告。总局直接严肃声明，全红婵等跳水运动员经受网暴一事，一经查实，绝不姑息。人民日报也再次报道了此事，新华社更是发文怒批，坚决抵制畸形的饭圈文化。这回不仅体育总局，中国游泳协会发声，必定会严惩。央视、人民日报、新华社都发文怒批该事件，事态已经严重升级。看到事情闹大了，该网暴群里的人员害怕了，担心会被追责。网传这个网暴群已经火速解散。然而，凡事走过，必留下痕迹。就算退群、删除聊天记录、解散群，也根本没用。更让人诧异的是，这个群里据说还有不少圈内名人，那他们为何不发声、不制止？是没看到群消息，还是有别的原因？相信一切很快会有答案，因为那些聊天内容全都被存在服务器里，企业会配合官方进行调查，到时候这个群里参与网暴的组织者、引导者以及参与人员一个也跑不了。官方绝对不会污蔑一个无辜的人，但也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坏人，抓到这群藏在屏幕背后的渣子，只不过是时间问题。在铁证如山面前，就算群解散了，也别想逃脱法律制裁。全红婵是运动员，是为国争光的运动员。他虽然是公众人物，但他不是明星。进入发育关后，长胖的他只需要给自己一个交代，他不欠任何人的期待。假如发育关挺不过，他也考虑过退役。这个横空出世的跳水天才，一直以来都在很低调、很努力的为国争光。到底是谁对他有那么大的恶意？之前爆出的消息称，该群里还有不少圈内名人，又是否属实？希望官方能尽快调查出结果，将饭圈文化彻底赶出竞技体育场。他在接受采访时谈及被网暴的经历，忍不住哽咽：不要再骂我了，不要骂我家里人，不要骂我朋友。全红婵所在的广东省二沙体育训练中心发文称，全红婵网暴一事已向公安机关报警。同日，国家体育总局游泳运动管理中心也就网络上出现针对全红婵等跳水运动员的网络暴力、恶意攻击及不实信息发表声明，表示坚决抵制畸形饭圈文化，对任何网络暴力和恶意攻击行为将严肃处理，绝不姑息。治理网暴最终还是要回到法律轨道上，运动员的眼泪不应因网暴而流。体育不是娱乐圈，运动员更不是流量明星。运动员们在赛场上挥洒汗水，为国争光，他们需要的是理性的支持、善意的鼓励，而不是被当作网红来追捧，更不应该沦为网暴攻击的牺牲品。对运动员的评价只能基于体育规则，存在于运动场内。作为体育观众，应有这样的体育精神，把拉踩、控评、互撕的饭圈玩法带入体育领域，是对体育精神的亵渎，也是对运动员最基本的尊重缺失。畸形饭圈文化的侵蚀已经让太多运动员深受其害，这种扭曲的热爱正在一点点消解体育本该传递的团结、公平与拼搏精神，对中国体育的生态环境和整体形象造成了严重损害。若不及时刹住这股歪风，任由饭圈逻辑侵蚀赛场内外，中国体育的根基恐将被动摇，年轻
新一代运动员的成长环境也将持续恶化，遏制体育饭圈化乱象刻不容缓。管理部门要拿出更坚决的态度和更有力的措施，对恶意攻击、造谣抹黑、煽动对立的行为依法依规严肃处理。运动员所属协会和俱乐部要加强对团队人员的管理，杜绝内鬼利用身份便利兴风作浪。各大社交平台也要压实主体责任，不能为了流量而纵容饭圈乱象蔓延，让运动员远离网络暴力，让赛场回归纯粹。这是对体育最基本的尊重，也是我们必须守住的底线。全红婵不是第一个受害者，但我们都希望他能是最后一个。那么，对全红婵实施网暴者需承担哪些法律责任？更进一步，近年来网暴他人屡禁不止，我们该如何更有效地抵制和打击网暴行为？微信群也是公共空间近期网络热议的消息称，全红婵遭网暴事件可能涉及一个微信群，其规模达200余人。群公告明文标注禁止攻击其他运动员，全红婵除外。群内长期存在针对全红婵的侮辱性外号与人身攻击言论。在如今这个数字化时代，微信群带有显著的公共属性，法律早已明确，在微信群、朋友圈、微博上辱骂、诽谤他人，导致社会评价降低的、损害他人名誉的，应认定为侵害公民名誉权的行为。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民法典》第1024条的规定，民事主体享有名誉权，任何组织或者个人不得以侮辱、诽谤等方式侵害他人的名誉权。在法律上，侵害名誉权的构成要件包括行为人主观上有过错行为，客观上实施了侮辱、诽谤等行为并指向特定人，且被社会大众所知悉，行为人采取捏造、歪曲事实或者使用侮辱性言辞等方式贬损他人名誉，造成被害人社会评价的降低，应当承担民事责任。需要特别指出的是，法律不会因所谓动机正义免责，只要存在捏造事实、辱骂他人的行为，造成他人名誉贬损的，则构成侵权，都需要承担相应的法律后果。总结就是，微信群并非私域，若该群及群内相关言论查证属实，相关发言者的民事责任肯定是逃不掉的。行为人应当承担停止侵害、消除影响、恢复名誉、赔礼道歉以及赔偿损失等民事责任。前述人员实施的侮辱行为还有可能受到行政处罚。新修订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治安管理处罚法》第50条第2项规定，公然侮辱他人或者捏造事实诽谤他人的，处5日以下拘留或者1000元以下罚款；情节较重的，处5日以上10日以下拘留，可以并处1000元以下罚款。此外，作为网络群组空间的提供者与管理方，群主及管理员负有法定的管理义务，应制止群内的违法行为。如果存在纵容、默许的情况，则需承担共同侵权责任，侮辱他人可能要坐牢。目前，训练中心已经就全红婵遭网暴一事报案，这就意味着施暴者还可能要面临刑事处罚。从目前披露的信息来看，最有可能触犯的是侮辱罪。传统的侮辱、诽谤多发生在熟人之间，为更好地保护当事人的隐私，最大限度修复社会关系，刑法将此类案件规定为告诉裁处理，并设置了严重危害社会秩序和国家利益的例外情形。但是，随着网络时代的到来，网络暴力所涉侮辱、诽谤行为往往针对素不相识的陌生人实施，受害人在确认侵害人、收集证据等方面存在现实困难，维权成本极高。所以2023年9月，最高人民法院、最高人民检察院、公安部联合制定印发了关于依法惩治网络暴力违法犯罪的指导意见，其中第3条规定，在信息网络上采取肆意谩骂、恶意诋毁、披露隐私等方式公然侮辱他人，情节严重，符合刑法第246条规定的，以侮辱罪定罪处罚。指导意见还规定，对于网络侮辱、诽谤是否严重危害社会秩序，应当综合侵害对象、动机目的、行为方式、信息传播范围、危害后果等因素作出判定。除兜底向外、
指导意见列举了网络侮辱、诽谤犯罪适用公诉程序的4种具体情形，分别是造成被害人或者其近亲属精神失常、自杀等严重后果；社会影响恶劣的，随意以普通公众为侵害对象，相关信息在网络上大范围传播，引发大量低俗、恶意评论，严重破坏网络秩序；社会影响恶劣的，侮辱、诽谤多人或者多次散布侮辱、诽谤信息；社会影响恶劣的，组织、指使人员在多个网络平台大量散布侮辱、诽谤信息；社会影响恶劣的，倘若司法机关调查后认定对全红婵的网暴言论构成刑事犯罪，那么施暴者将面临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管制或者剥夺政治权利的处罚。打击网暴需加强源头治理。最后需要强调的是，法律对网暴者的惩戒是一种事后补救措施，被害者已经受到了伤害，所以我们还需要完善相关制度，多管齐下，从源头减少网暴行为。对主管部门和司法机关来说，要坚决摒弃法不责众的错误倾向，认真对待每一起网暴案件。对于故意制造网络谣言、网络暴力的行为主体，应当追究其刑事责任。对于受雇佣、